大家好，我是小红。阅读前请您动动手指点点订阅，您的支持是我更新的动力。年轻的时候，男人并没有花多少心思在家庭当中，他的生活都被工作占据着，被朋友占据着，被外面的花花世界占据着。而人到60岁的中年男人，当他对外面的世界不那么迷恋之后，他会想回到温暖的家庭当中，享受家庭生活的温馨。60岁的中年男人面临着退休的生活，面对生活状态的调整，也会引发他对夫妻生活的态度改变。60岁的中年男人只喜欢这三种夫妻生活，特别是第二种让他特别向往。一，男人给老婆制造浪漫惊喜的夫妻生活。60岁的中年男人在他前半生忙于工作，忙于花花世界的迷恋时，他基本上不会留太多的心思在家庭当中，也不会花时间陪伴自己的老婆。年轻的时候对老婆的忽视，对老婆的不体贴，年到60岁的男人想尽量弥补过去自己的不温柔。他会在节假日的时候，在老婆生日的时候，给老婆送一束花，给老婆买一件喜欢的衣服，给老婆送一个精致的戒指。60岁的男人对老婆制造的一切浪漫惊喜，都是他对过去自己对老婆忽视的弥补。这是夫妻之间浪漫的开始，也是男人决心好好爱老婆的开始。女人在接受到男人的善意之后，也要学会回应。两个人相处越久，两个人越熟悉，两个人的结婚年龄越长，越需要精心的浪漫和生活的情调。有的时候，男人的爱就藏在这样的情调和浪漫当中。二，男人和老婆牵手旅游的夫妻生活。年轻的时候，两个人都忙于工作，忙于照顾年迈的父母，忙于伺候小小的孩子，从来没有放松的时候，从来没有过二人世界的相处。哪怕两个人能约会一次，都是小小的奢侈。那些年轻的时候想要的浪漫，想要的旅游，女人从未敢想。不是没有时间，也不是没有钱，只是比起照顾好家人，照顾好孩子，好像这些生活的情调和浪漫都不太重要，真真实实的生活更重要，扎扎实实的生活更接地气。人到60岁的男人，在感受到时光的匆匆之后，想牵着老婆的手到处旅游的心思也越发强烈。年轻的时候太忙，忙得连两个人的约会都没有，忙得连两个人相爱的时间都没有。幸好是现在还有足够的时间，两口子还能好好牵着手去旅游，两个人去看那些自己没看过的风景，去看日出，去看日落，去看瀑布，去听故事，去远离自己熟悉的世界之外，去感受别人的生活，去感受别人的遥远。这就是夫妻生活的另外一种浪漫。时间漫长，人生却很短暂。在这个世界上，男人还有很多事情没有陪女人做过。60岁的男人只想抓住现在所有的时间，去感受生活的所有未知，让自己的老婆陪自己去经历一切，让老婆真正的享受人生，让老婆在家庭孩子之外感受到生活的富足，宇宙的浩瀚。这就是男人想要的第二种夫妻生活。两个人手牵手去看日落，去看来来往往的人群，这是特别让普通人向往的，也是男人特别向往的。三，互相理解的夫妻生活。也许在结婚那几天是夫妻之间矛盾最多的时候，男人觉得结婚之前那个温柔如水的女人怎么不见了，女人觉得
结婚之前那个对自己百依百顺的男人怎么不见了。两个人的互不理解，拒不沟通，容易导致家庭很多矛盾。两个人都年轻气盛，觉得对方错了，自己才是对的，谁都不肯低下头认错，谁都不肯缓和夫妻两个人的感情，导致原本因为嫁给爱情的两个人，反而在结婚之后变成了心有隔阂，无话可说。其实这就是两个人没有互相理解，没有换位思考造成的。在爱情里，不管是争对争错，都是相当不值得的，因为你争赢了一切，却失去了爱。两个人相处的时间越久，越发觉得夫妻这一辈子能走到一起，真的是莫大的缘分。有一个人可以见证自己从青春靓丽到白发苍苍，这个人就是自己曾经青春的见证人。他见证过你的那段光辉岁月，这就是他对你最难得的陪伴。不善于沟通的两个人，在男人60岁的时候，越发察觉到对方对自己人生意义的重要性。那个人绝不是无关紧要的存在，而是自己生命当中最重要的一个人。从两个人决定放下过去自己的好面子，好好沟通，好好理解对方，就是男人最想要的夫妻生活。每一个人在不同的年龄阶段，对生活、对伴侣都有不同的要求。年轻的时候希望自己能做好事业，希望自己赚更多的钱，希望对方给自己更多的爱。但是当两个人争吵和矛盾爆发的时候，也会导致这段感情陷入恶性循环。当男人60岁时，开始意识到夫妻生活的重要，开始决定调整两个人的感情，开始决定给爱人最好的爱时，这就是男人在对自己的婚姻和感情的经营。年轻人需要浪漫，年轻需要幸福，年轻人需要拥抱，年轻人需要爱。其实人到60岁的老夫妻，同样需要男人给予的浪漫，男人给予的理解，男人给予的陪伴。本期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如果您也喜欢本期内容，欢迎给我点赞评论，也可以在右下角点击订阅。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。咱们下期再见。